澎湃的气象，四月澎湃之星传不到中南海，却在乌兰响起啊！今仔是四月三十，在遥远的东出现一个九九到顶，这个新的角色，甚至新的澎湃呢？请看三号台风仙巴到底是会由哪一个低气压形成呢？我们来看一下98W， 它现在是在东经108度北纬10度的地方，也就是越南的东南方向海面上大概50公里的地方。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因为它昨天从西北方向慢慢移动之后，进入越南的东南方向，登陆之后继续往北移动啊，现在又开始向东南方向移动，因此它整个力量已经被破坏了，没有办法再形成三号台风仙巴了。但是在遥远的菲律宾东方产生一个 99W， 这个 99W 是新加入的角色，它是不是有可能成为下一个台风的胚胎呢？ 99W 啊，它现在是来到东经142度啊，北纬3度的地方，离菲律宾大概东南方向是1300多公里啊。在行进当中，它是不会慢慢吸收附近的力量产生三号台风仙巴呢？我们持续来观察 99W 啊。我们在画面上可以看到，这个预测模式啊，是 GFS 所预测的，它预测这一些日子不太有可能产生台风了、啊，是不是会这样子呢？请继续收看《逐渐间看向气象看主持人》，拜拜。欢迎评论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